清代类钞中记载了这样一个故事。清代名臣史夷直的父亲名叫史宙斯，他精通命相，特别擅长卜算。康熙年间，史宙斯带着家眷进京，他的夫人这时候已怀胎十月，接近临盆，也不得不跟着一道。史宙斯担心夫人途中受累，便选择走水路坐船。这天船行驶了一天，到了晚上停在岸边休息，夫人突然肚子疼痛，生下了孩子，也就是后来的史夷直。史宙斯便推算儿子的生辰，喜出望外，说这个时辰生出的孩子一定是大富大贵之命，将来必定出阁拜相，贵不可言。第二天突然刮起大风，小船无法行驶，史宙斯在船上坐着无聊，便走上岸散步。经过一家铁匠铺，听说这一家昨天夜里也生下了一个孩子，一打听这孩子出生的时间与史夷直一模一样，史宙斯心里暗惊，暗暗记下了这家铁匠铺，想着将来有机会看看这家的孩子能有多大的出息。转眼20年过去了，史宙斯的儿子史夷直果然一鸣惊人，年纪轻轻就考中进士，成了翰林。史宙斯心中大慰，他可以放心地告老还乡了。途经当初史夷直出生的地方，他想起了那个当初与史夷直同时出生的孩子，便想知道那个孩子是否也像自己的儿子一样已经出人头地了。史宙斯来到那家铁匠铺门前，见铁匠铺还和20年前一样，没有什么变化。铺中一个20来岁的年轻人正在提着铁锤叮叮当当地辛勤劳作着。史宙斯一打听，这个年轻人就是那天晚上出生的孩子。他心中奇怪，回来之后整天晚上都没睡着觉，头脑里都在想着这件事。直到第二天早上坐船离开时，他才忽然醒悟过来，人的8字4柱中火气太旺，如果有少量水可以弥补平衡。史夷直生在船上，可以得水之气相助弥补不足，可是铁匠铺里的孩子生在炉火旺盛的地方，火上加火，没有任何调剂，当然命相不佳，也就只能是贫贱之命了。原来即使出生的时间完全相同，但出生的地点不一样，也会导致个人后来的命运截然不同。古代的记载中类似这样的故事还有许多。明代王坚的《宁斋秋灯夜话》中记载了这样一件事儿。广东海珠寺有一位算命先生，他精通命理，算卦看相都很准。有一次总督却给他出了一个难题，总督问他道，人的出生时间相同，命相也应该相同，做的官职大小自然也差不多，可是我手下的中军与我是同年同月同日同时出生，可是官职大小却相差甚大，你给我说说这是怎么回事。这位算命先生一下子就被问住了，只得请求总督让他回来好好研究一下这个问题。算命先生回到海珠寺，还在想着总督的问题，不知道如何给总督一个合理的解答。他晚上也不睡觉，就在院子里来回踱步，嘴里念念有词，推算着总督的出生时辰，想从中找出答案。可是任凭他绞尽脑汁，还是想不明白这是怎么回事。算命先生的举动惊醒了寺院中的一个和尚，他见算命先生满脸愁容，就问他是不是遇到了想不明白的难题。算命先生抬头一看，认出了面前是寺庙中专管烧水做饭的和尚，他打心眼里瞧不起他，
不耐烦地说道，你不要多问，影响我想事情。不料那和尚却非要盘根究底，遇到了难题不妨说出来，说不定我能帮上你呢。算命先生被他气得哭笑不得，有点赌气似的把总督的问题说了，然后问道，你说你能帮我，那你倒是说说这是怎么回事。算命先生其实没有指望那做饭的和尚能帮到自己，没想到和尚却气定神闲地说道，总督与中军出生的时辰原本是带有贵气的，所以两个人都是富贵之命。不过那一天是冠所星往日，冠所星是主管监狱的神君，这个时辰出生的人如果再得到冠所星君的护佑，那富贵之命自然不能同日而语。如你所说，总督之所以更加命好，说不定是因为总督出生的地方是在牢狱之中。算命先生听了顿时恍然大悟，没想到这个和尚竟然深藏不露，比自己还要精熟命理之术。第二天一早，算命先生便来见总督，大着胆子问总督出生的地方。总督说道，说来也是命苦，当年我出生之时，家父被人牵连，全家都被关在牢中，我也是出生在牢房之中。算命先生一拍大腿，果然如此，难怪您比中军更加富贵，原来是冠所星君护佑。见总督不明白，算命先生便把和尚的话告诉了总督，总督也觉得十分惊奇。还有一个故事也与总督的故事有异曲同工之妙。有一位穷书生，家徒四壁，他找人算命。算命的先生仔细问了他的生辰时间，推算了一番，告诉书生，你这命是个苦命，不可能当官，不管你怎么努力都只能当个讨饭的人。穷书生听了不信，刻苦攻读，终于考中了举人进士，当上了大官。书生当上大官以后，又见到了那位说他只能当一辈子乞丐的算命先生。算命先生很是惶恐，把书生的命格又重新推算了一番，觉得自己并没有算错，可是书生却明明考上科举，还做了大官。算命先生很是疑惑，他又把书生的生辰拿给其他更擅长算命的人推算，得出的结论都是乞丐之命，这就更让这位算命先生疑惑不解了。他四处拜访高人，请教这个谜团。终于有一天，算命先生遇到了一个高人，他拿着书生的生辰看了看，道出了其中原委。从生辰上看，这是个穷苦之命，可是若是命中如果有文曲星降临化劫，命格就不一样了。如果此生辰之人出生在学样或文庙，则不但不受穷苦，还会文运兴旺，大富大贵。算命先生连忙去找书生的母亲，委婉地打听他当年出生的情况。书生母亲此时已是老夫人，回忆起当年依然满是感慨，当年灾荒不断，我们全家都是在外逃难，居无定所，四处漂泊，眼看着天色已晚，我又马上要分娩，正好附近有个文昌庙，就在文昌庙中生下了我儿。照你这样说，我儿子现在当官还跟这个有莫大的关系啊。算命先生捋着胡须连连点头，原来命相一学如此深奥，让人叹为观止。